他们在研究的过程发现这个树木很奇怪，为什么没有什么人特殊照顾树木，它可以在地球上活上几百年、几千年？原因在哪里？那后来他们发现，原来树木自己有排毒的方法。什么叫排毒方法？就是它里面有一个很特殊的成分，叫做木醋。好，来我们先看一下哈，日本字叫做木醋，它的汉字就如果讲中文，它叫做树脂，就是我们树脂宝的那个树脂。那这个成分原来它就是帮助树木做排毒最重要的一个成分。那这个排毒是它有净化的效果，会把那个不好的东西都把它排掉。第二个是它有很强的吸引的力道，会把整个树根底下的养分甚至水往树上去输送。所以这个成分后来被发现的时候，这个研究团队把这个成分放进了我们那个粉包，我们的贴在脚上这个粉包，所以它才有办法什么，在我们的脚底上竟然可以透过它的吸的力量做排毒。那这整个研究不是我们自己随便乱讲哈，人家非常专业。在公元2000年4月的时候，在日本有一本医学杂志叫《安心》，那这个医学杂志里面，它就刊登了非常多这个研究团队他给很多病人使用的见证，甚至他们研发里面的成分、作用的原理都写在里面。那里面其实这个我旁边给大家看哈，这个松田秀医学博士也是他们的研究团队的人，他就有一本书叫做《树林能量治百病》，而且他下面一个括号就告诉你，病要从脚底医因为他们在很多的病人身上得到了这个数据，最重要的数据是什么？就是来自于这一群人这一群这个主要几个，其实还有好多个那他们得到重要的数据就是，他们直接从血液里面看到有用树脂宝的人，他1个礼拜、2个礼拜之后，他的血变得不一样，他血变干净了。来，我先调查一下，在座各位看过这张图的举手。好，我先给大家看，这个是在他们的杂志上面最早期放出来的图。好，那因为这张图是那个印刷版的，所以你看不出很精密的感觉。等一下我给大家看电子显微镜版的这个他们这上面这2张是使用前这个血液血球的状况，下面是使用后，上面跟下面有什么差别？一个连在一起的，一个连在一起，是分开的分开。第二个呢，你会发现下面的球旁边都有一圈光环，亮亮的，对不对？来，我告诉大家我们一般人，如果你现在身上没有任何酸痛的感觉，精神觉得非常好，脑筋非常清楚，你的血液是长这个样子的。如果你现在身体有酸痛不舒服，甚至你常常会吃饱了就很昏，想睡觉想睡觉或者是你这个哈欠连连，然后或者是身体甚至有一些过敏反应、不舒服的状况，你的血一定是属于上面这样的。这上面的血为什么血球会叠在一起？它们叠在一起的原因，会导致你缺氧，所以人会很容易疲劳，甚至会晕眩，甚至导致你失眠。这种状况就有这个情形发生。那第二个，你的血如果很污浊，毒素很高，你旁边就会有很多这个杂质。那我们来看电子显微镜版的这个就是血很污浊，杂质很多，你看到旁边这些吗？其实这些亮点有一些是糖结晶，有一些是虫我们的血液里面其实很多人里面都有虫，它是一种在血液里面生长的那种微生物小只的。那它旁边其实会有很多这些物的有一些是油啦，有一些是那些化学的粘稠物质。那像这个更明显，就是它的这些脏东西直接就附在那个血球上面。如果你是这种血球，我曾经检验过一个会员他就这种血球，他就是严重的睡不着，全身酸痛，每天非常疲劳，他的血就长这样。那个就是我们一般人简单讲，可能酸性体质，甚至有一点疾病状态的体质。那在他们的这一群的研究里面就发现，来我们看上面这张在他们这个做了1个礼拜、2个礼拜使用后，
很多的病人，他们直接抽血检测出来的血液就发现，把树脂宝贴在脚底，很奇怪哈，1个礼拜、2个礼拜后，他的血会变得比较干净。那在所有的有使用这个产品的病人，普遍都讲说，他们发现精神变好了，或者是他们本来身上，假如说有肩膀酸痛、脚酸痛，或者是甚至有人开刀之后的一些疼痛问题，都被改善。发现奇怪，我只是每天晚上贴在脚底而已，为什么会有这种状况改变？好，那这是非常非常多在那时候的医学杂志上面出现的状况。那所以呢，在这个情形下，我们就发现，因为在他们一开始就讲得很清楚，树脂宝是贴在脚底的，所以它就另外一个名字叫做脚底排毒贴。好，那只要你有脚，就可以排毒。如果没有脚，其实也是可以排毒，只是贴的地方不一样。但是它都可以排出我们身体的毒素。那为什么要选择在脚底？穴道比较多。好，几个原因。第一个，我们的身体有非常多的穴道，有将近60几个穴道集中在我们的脚部，尤其是脚踝以下的地方。那第二个就是，因为我们居住在地球上，我们有地吸引力。那因为地吸引力的关系，会把我们的毒素一直往下拉。很容易沉积在脚上，非常容易哈。那第三个就是因为我们的脚底有一个很重要的穴位，叫做涌泉穴。好，那我们在这个地方可以直接刺激到我们身体很重要的穴位，甚至在脚底，我们有称为人体第2的心脏。所以当我们贴在脚底的时候，我们的身上有非常大的变化会出来。我们公司在第1次卖这个产品的第1年，出现了一个见证，很特别哈。我不知道在这边有没有讲过。那个是在我们马来西亚的东马，有一个太太，她因为生产过后内分泌失调，导致很严重的产后忧郁跟产后身体的疾病。那个太太就因为内分泌失调就爆肥，变得很胖。那还有一个状况就是她的月经完全停止。那我们会员去介绍她产品的时候，她是每天都是几乎都躺在床上，因为有忧郁症，然后又很胖可是呢，她用我们公司的树脂宝，那个是我们开卖第1年用我们公司树脂宝，第3天她就贴脚第3天她的月经竟然来了，很神奇耶。一个30几岁的妇人因为内分泌失调停经，然后我们贴在脚上，很奇怪我刚刚讲脚底排毒，为什么这样贴着贴着月经会来？到底发生什么事情？有没有觉得很奇怪吗？那不过50几岁、60几岁才贴会来那种？当然不会啦。我刚刚讲的是那个内分泌失调。如果贴了月经会来，那个叫回春吓死你！但是你用康美霜就有可能用康美霜会 MC， 有可能又跑回来我的妈妈用康美霜，在那个时候就有这个状况。她刚停经大概1年多，可是用了康美霜 MC 又再来。对，当然这再来几个月就是又好像因为荷尔蒙的量够多，又开始这样子，但是之后大概半年又停了。好，那我刚讲这个意思是因为她已经身体错乱了啦。那很奇怪是，虽然我们讲树脂宝可以排毒，但是很奇怪，它贴在脚上它也会触动我们身体很多脏腑的运行。他不知道去调整哪一块，竟然有办法让他本来那个月经已经闭经了那是不正常的，结果竟然可以调整，让他的 MC 又再来。好，那另外我们还有一个 case 是什么？那个冠状动脉阻塞，那个也是我们第1年非常有名的一个 case 他这个因为只是去餐厅听到隔壁桌在讲树脂宝很厉害哇，讲得天花乱坠，跟隔壁桌买了2盒树脂宝回家贴。可是2个礼拜过后，他要去医院做心导管手术，因为心脏有一条被塞住了可是他2个礼拜后去医院回诊的时候，重新做扫描，医生说，奇怪，那个阻塞的地方怎么不见了？不用开刀。
哇，他吓一大跳，他想说他到底没有做什么事情啊？为什么他突然间心脏血管会通开？他只有想到说啊，这2个礼拜我就是跟不太认识的人买了2盒树脂宝来贴，竟然他的那个冠状动脉的阻塞通开。啊，这个是我们在第1年卖的时候非常非常有名的见证，因为很不可思议哈，怎么会有这种情形？而且它是贴脚，它贴在脚上，所以这个产品对我们公司，我们在推广的时候，有非常多中风的病人，或者是莫名其妙身体啊有过去的旧伤、淤血的病人，有很奇妙的这个身体的反应，甚至有人10几年的偏头痛，因为贴树脂宝贴好了。哦，那他贴的时候，那个树脂宝上面都是血块，可是我们也不知道为什么他偏头痛，哦，会知道原来是脑部有状况。那甚至我自己碰到一个，就是脑壳上长水流，我碰到一个太太50几岁哈，她跟我讲，她已经吃保健食品不知道吃多少年了，医生直接告诉她，你这个地方其实很危险，医生不太想帮她开刀哈，在脑壳上有水流。他后来是贴我们的树脂宝哈，就贴到整个水流不见，全好，很神奇耶。然后那时候我在讲课的时候，他跑来跟我一直感谢。我跟你讲，他贴脚以外哈，他把头发剃掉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就贴在这边的，我吓一大跳啊！他真的，他说老师，你知道我们头发之前把这边剃掉，贴上去，可是他贴脚是一直持续贴的。那我们最近其实还有一个更棒，它不是单用树脂宝，可是它这个是它主项。我们在北部有一个太太，她是脑部里面有血块，而且她每1年定期做断层扫描的检查，结果她在今年3月重新回去，去年她去做的时候，脑部血块还在，可是她用我们公司的产品，她的树脂宝都没有停过哈，用我们的轻条补一直在用。他今年3月回去做回诊的时候，断层扫描里面的血块已经完全不见了，知道吗？用我们整套轻条补，最主要贴这一个，很神奇的。可是他去贴脚啊，他是贴脚啊，他没贴脑壳哈。那个脑血块，医生不敢开刀的。我贴哈，那有前穴这里会痛。会痛，脚会痛啊。觉得这个凹的地方啊，我是有贴的，结果早上。是刺的还是会痛？好像这样刺痛的。会有痛的感觉吗？是啊。贴的时候有痛的感觉吗？没有。但是撕下来的时候。早上的时候，哎呦，感觉是啊。睡着了不知道了。你晚上贴睡着了，我早上撕下来以后，看到的时候会痛。是。有一些人是反应敏感。对。有一些人是这样敏感，有的会像有针在刺，会啊，但是那个一般都是短暂症状，就感觉这样有痛。哦 ，OK， 感觉有那个这样那个刺一点点的感觉。那是好的反应哈，对，啊，你可以怎么样，在涌泉穴多按摩，因为那个地方有阻塞，所以它才会在那个地方特别敏感。是。所以树脂宝其实在我们很多，因为公司今年卖第13年，15年了，14，公司今年第15年嘛，卖树脂宝第14年，因为这个是开公司第1年过后才引进的产品，所以它这个产品其实用在整个脚上，对于身体的帮助哈，很不可思议。有时候你叫我讲原理，其实我也不知道，但是它就有效。就是对很多病它有很多效果，不单单只在台湾哈，在全世界各地都非常非常多的见证，你知道吗？甚至有的那种我相信吕老师应该发过很多见证给你们看，对不对？他也应该收集到很多在中国啊，在国外的见证。那这个东西对于那种身上啊有我们不是癌症的肿瘤，有那种水流的效果特别好，水流。像有些人会在这边会长一颗，我自己碰到的例子是一个老太太在耳后长一颗水流，一个那个土鸡蛋这么大，那她贴了1个月，整个水流全部消了。医生一直叫她开刀，大概2年多3年，她都不开，因为老人家很怕开刀的。后来贴我们的树脂宝，贴到整个完全不见。好，这个是我自己亲自碰到的。直接贴啊。直接贴，对，直接贴。
那甚至有那个，等一下那个叫什么？不是，有人会甲状腺。不是，有一种名词叫什么？这个地方会肿很大，叫什么？那个我也碰过，也是有人就是直接在这个地方贴，但是他用喝叶绿素还有体内调整，这个也是很快，因为医生要开刀，医生说要开刀，对他把整个那个淋巴通通拿掉，对。那我们碰到的，我自己碰到的那一个就是医生就是直接说你这个要开刀啦，没办法。那他就用我们的清条粉，就是树脂宝贴，里面吃，后来1个礼拜大概就消了一大半，然后他整大概很持续贴了快1个月，就全部都平了，好了。医生说要开刀，但是用这个完全不用。所以树脂宝其实很特殊啦。